这次我们去香港文华的扒房吃 Sunday Roast。所谓 Sunday Roast， 据说是源于英国家庭周日去教堂礼拜之后吃的大餐。Sunday Roast 的主角是烤肉，其次还会有解腻的烤蔬菜，最有特色的是 Yorkshire Pudding。文华扒房作为米其林1星食府，其在 Sunday Roast 主菜的基础上加入高级食材作为咸菜，提供完整的星级套餐体验。来看看他们的餐牌，有2道餐前小点，每人可以选择1道前菜。我们选了龙虾和沙拉，另外可以加188加1个鸡蛋，我们挑选了1个 Royal 蛋给大家看看。主菜的话，当然得选1个招牌的烤牛肉，另外1个就是点了服务员推荐的酥皮鸡汤。甜品我们也是按照服务员推荐的，点了左边的那2个。先上的是餐前小点，第一件是蟹多士，法式多士上面放了1撮蓝蟹肉，再挤上几滴柠檬汁。接下来是生蚝，配以类似红醋的酱汁，分量小小的，1、2口就能吃完，主要是为了先把食欲勾起来。如果有食物敏感，可以要求餐厅更换菜品，这里餐厅给上了另外2款餐前小点，分别是鹅肝脆皮手卷以及番茄冻汤。鹅肝分量刚刚好，不会太腻。番茄冻汤则比较酸，不是很合口味。接下来是面包，这里的面包造型比较奇特，像是一只眼睛一样，吃起来感觉比较硬，也比较干。提供2款牛油，辣牛油是餐厅的特色，只是微辣的程度，不能吃辣的人也可以多吃2口。另外1款包就蓬松一些，但也不能吃太多，免得主菜吃不下了。接下来是前菜了，这道沙拉用新鲜蔬菜搭配了酸黄瓜和蓝芝士。眼前这位人士形容这道菜是哑巴吃黄连，他说，在蔬菜的新鲜感和醋酸的开胃感之后，迎头涌来的是一股汗馊味，打得你措手不及。在这么高档的餐厅吃饭，你还不能吐出来，这真是体会到了哑巴吃黄连的感觉。我也是对蓝芝士敬而远之的人，尝了1块，文华选的是比较淡口的，我竟然觉得能接受。另外1款前菜是龙虾沙拉，摆盘是精心设计过的，我还是第一次用这个像玻璃摆件的餐具吃饭。食材非常新鲜，但口味就比较普通，主要是沙拉酱的味道，感觉在很多餐厅都能吃到这样的菜品。下面是我们家的 Royal Egg， 上面是1个半熟蛋，服务员介绍是来自日本的无菌蛋，下面是烤过的英国松饼，中间加了1片烟熏三文鱼。其实所谓 Benedict 跟 Royal 做法的区别，就是中间加的是培根还是三文鱼，这我还是第一次知道。这顿的重头戏来了，服务生会把1大块烤牛肉端到桌前，然后问你想要什么样的熟度。我们因为觉得现在看到的那个切面太生了，大概只有3分熟的样子，所以就让服务员切靠边上的1片。
按照传统配上 Yorkshire pudding 和2款自选的配菜。这烤牛肉比较嫩，主要是肉香挺足的，但牛油的香气就不像肉眼那么浓郁。旁边这个 Yorkshire pudding 主要是看造型，大大一块里面几乎都是空气，本身没有什么味道，蘸着肉汁儿吃还行。另一个主菜是酥皮鸡汤，先把上面的酥皮切开泡到汤里，再连着汤里的肉一起吃。这里面的鸡肉都是鸡胸肉，看了让人直皱眉头，比较老，但汤的调味以及口感都相当不错，浓郁的鸡莲香气以及蘑菇的爽口，配着脆脆酥皮吃还是很不错的。最后是甜品，先是这个脱肥布甸，服务员很有仪式感地把脱肥酱汁浇在布甸上，上面是一层薄薄的脆饼，托着一个雪糕球，下面搅开之后像是熔岩蛋糕，里面是浓稠的香草酱，除了肥以外没啥好抱怨的。另外一款甜品是巧克力塔配雪糕，脆脆的外皮看上去很硬，但实际上蛋糕是非常绵软的。温热的醇香可可配上小豆蔻雪糕，奇妙的味蕾体验。这一顿午饭理论上每人888港币，再加上一份 Royal 蛋188港币，算上服务费，2人要2000多了。但是因为我们之前在文华的一些经历，这顿饭是文华请的客，所以我们不单没有花钱，他们还多送了一盒巧克力。快要过年了，今年是从8运到9运的变化之年，对未来20年的势头都十分重要。卦象预示着未来将会是9子离火运，蕴含着更多的冲突与变化。那么在这里祝福观众朋友们，在未来20年的9运里面，处变不惊，迎难而上。我们频道也会跟观众朋友们一起共度危机，化危为安。